这个男人面对少女突如其来的吻，什么话也没有说，只是默默地送她回家。西渡委屈地质问历晨，不明白他为什么这样。历晨却说，比起这些，他更担心西渡脚趾甲的淤血有没有好。难以接受的西渡在房间失声痛哭起来。校霸哄骗走老妈后，约出好友们准备开个派对。三人聚在门口等着校霸。班长看出西渡的心情似乎不太好，担心地询问他这次能否考到80分。西渡一脸自信满满，幼灵宠溺地夸赞西渡不仅击剑好，学习还那么好。西渡反倒有些怀念之前那个一直欺负他的幼灵了。校霸刚拿到驾照，只敢以龟速行进，班长和西渡都深感担忧，两人默契地系好了安全带。后面的车辆按着喇叭催促，宠夫狂魔幼灵无法忍受别人欺负校霸，西渡对这波狗粮感到十分无语。校霸打断几人的嬉笑打闹，说他实在是太害怕了，想要立刻回去。闻言，三人都紧紧抓住了扶手。回到家却发现原本的车位被占了，这样偷偷开车出去的事就会被校爸妈发现了。几人只能无聊地坐在车里等车主来挪车。终于等到车开走了，但校霸拙劣的技术却怎么也没能停进去。转眼天都黑了，校霸还是没能停好车。校霸只好拜托西渡打电话找历晨求救，但历晨马上要进行播报了，没有办法赶过去。这时遇到了校霸乐队的朋友们，西渡决定联合众人将车抬回原位。众人一鼓作气，竟真的将汽车抬入了车位里。危机解除，大家都开心地抱成一团。杨教练在电视台偶遇了历晨，说要给他一个独家情报，就是他3月后就要回国家队当教练了。历晨有些不明所以，杨教练失落地感叹世间的瞬息万变，曾经的击剑神话已经不足以成为新闻了。历晨连忙解释，现在韩国都还没有能超越他的选手。男祝贺新剧再次虐妻一时爽，追妻火葬场。历晨询问杨教练和西渡妈的关系，感觉两人之间似乎有些渊源。杨教练回忆那年法国大奖赛，他夺得了金牌，西渡妈却因错过了采访，无助的崩溃大哭。杨教练主动让西渡妈给他采访，帮助他完成了任务。就此，击剑明星和新人记者成为了最要好的朋友，两人也在各自的领域闪闪发光，陪伴着彼此的喜怒哀乐。但最好的朋友却伤他最深，西渡妈亲口播报了举报杨教练的新闻，两人的关系也就此降到冰点。杨教练询问历晨，如果是他会怎么做，会对西渡有所例外吗？历晨回到家，看到在门口等待的西渡，西渡直言他不明白历晨的想法，但让历晨不要阻止自己爱他。历晨给西渡买了热腾腾的包子，温柔地给他系好围巾。这时西渡看到历晨的衣服上有个线头，正想要帮他拿掉，历晨看到突然凑近的西渡，立马将包子塞进嘴里，转身躲开。西渡连忙解释自己并不是要亲他，只是要帮他拿掉线头。尴尬又丢脸的西渡火速逃离了这里。西渡难消除怒火，拿出日记本写满了我恨白历晨，却还是不受控制的写成了我喜欢你。历晨借着酒意打给了西渡，他是担心自己会让西渡失望，所以才会不断动摇。但这番酒后真言却错打给了校霸。杨教练斥责西渡下周就要比赛了，却不专注训练，精神涣散，警告他好好打起精神。幼灵猜到西渡这样都是因为历晨，西渡很害怕会失去历晨，懊悔自己一时冲动就告白了。幼灵认为告白本来就是场赌博，哪怕最终会失去，起码拥有过就不遗憾了。西渡发现幼灵手腕上有和他一样的伤口，决定用这个作为两人的专属加油手势。绝世醋王男祝贺再现吃醋名场面。历晨回到家，西渡还是在门口等着他。西渡也觉得自己很卑微，但却还是忍不住来到这里。历晨只是淡淡的让西渡明天比赛加油。西渡拦住历晨，说他已经做好了失去的打算，如果历晨还是要推开他，就也要做好失去的准备。历晨无视西渡躲进了屋内。击剑大赛开始，幼灵和西渡都输掉了比赛。刚刚的对手还出言讽刺西渡，说他根本没有实力，只是碰巧拿了金牌。西渡并没有生气，让他不如好好培养下自己的社交能力，毕竟大家都是成年人了。看到这一幕的历晨也很欣慰西渡的成长，嘴上说着是成年人了的西渡，却还是在幼稚的收集着贴纸。历晨看到西渡亲昵的叫着男人欧巴，还约好一起去喝酒聚会，瞬间醋意大发，在西渡落下的手套上留下纸条，写着和欧巴过度饮酒有害健康。历晨本想回去拿走纸条，但西渡早已看到了，还猜到是历晨写的，虽然嘴上满是抱怨，心中却不免窃喜。团体赛决赛开始，小组每个人都奋力一搏，西渡和幼灵也屡战屡胜，终于赢得了比赛，众人都欢呼雀跃。校霸下定决心要牵到幼灵的手，想着天气寒冷是个很好的机会，却不料幼灵竟戴好了手套，还贴心的给他准备了衣服。校霸故意将手套落在游戏厅，幼灵只好和他一人一只，手套绳将两人挤在一起。校霸顺势牵起了幼灵的手，甜蜜的两人买东西都舍不得放手，但手套其实是被校霸藏在了身后。西渡看着电视上他和幼灵的互相告白，害羞不已。听到历晨最后的总结，很是感动。西渡找到历晨，感谢他将他们描绘得如此美丽。
历晨不后悔遇见西渡，也不后悔爱上他，但总是动摇的他很是失败，所以想和西渡暂时保持距离。西渡以为是那个吻让历晨做出这样的决定，说他不会再这样了，今天只是想和历晨一起看雪而已，哪怕就这一次。历晨还是狠心拒绝了西渡，西渡哭诉他没有办法失去历晨，恳求他不要远离自己。历晨再也难以抑制自己的情感，吻上了西渡。